以家庭为主题的庆祝活动家庭节2016有很多促进家庭健康、快乐和和谐的活动，更加推出了家庭节购物乐，有超过1000个商户参与，一边消费一边促进家人之间的感情。而5月22日的同乐日有不同的家庭活动和摊位游戏，更有破健力士世界纪录的创举。这么多优惠，还不快点和家人一起参加，齐玩齐食齐庆祝，家康家乐家幸福，家庭节2016约实你。